来，OK，好，8，笔记准备拿出来抄。来，什么叫简单机械？来讲白一点啊，简单机械的目的就是让你去省到一些时间或是省到力。所以所谓的简单机械，当然是具有一些工具嘛。哦，不一定是机器人哈，才叫简单机械。然后告诉你，一个扫把也是简单机械。我说扫把机械哦，对，所以你不要把机械想成是好像机器有齿轮、有电、有油什么，不用。好，所以不要被这个机械给骗了。所以我觉得最好的翻译应该叫做简单工具。哦，不能叫简单机械。我是在一开始在教。初期在教补习班的时候，我也是有寄这个 email 给我那时候一开始，比较年轻啊，那个有很大的一些理想，想要把我们这一些在台湾的一些数学是理化上面的一些专有名词，用的其实很烂，想要把它既有寄 email 的方式把它请教跟把它修改掉，就发现到根本就没有人鸟我，懂吗？我什么咖对，没有人鸟我、啊，到现在还是叫简单机械啊。好，那个说起来，简单机械不要被机械两个字给骗，它其实就是什么？就是工具的意思。我跟你讲，简单的工具。哦，那同学，简单这两个字势必就是让你活得更便利，那你的生活更便利就简单，对不对 ？Easy，OK， 简单。而且它简单主要是造成两种结果，哪两种？第一种，它可以让你省到力。第二种，它可以让你省到时间 ，OK， 它可以帮你省到力，它可以让你省到时间 ，OK 吗？这同学，这两个呢，并不会同时发生。也就是说，如果今天是省力的时候呢，它就一定不会是省时。好，省力的时候，它就一定不会是省时。那如果今天是省时的时候呢，它就一定不会省力。也就是说，这两个是不会同时发生，这非常重要。同学，所以省力就一定不省时，省时就一定不省力。省力。那省时呢，就会费力，有好有坏。省力啊，就一定会费时；啊，省时呢，就一定会费力。我简单举个例，我们台湾哪一个体育项目大家会比较常去接触？哦，羽毛球。你知道吗？在所有球类里面哦。瞬间的球速最快的运动就是羽毛球，有到那么快吗？有到那么快吗？我听体育老师说的。你老师在唬烂你好不好？世界纪录没有到300，世界纪录才200多而已，就是小颗的羽毛，而且同学是羽毛哦，被打到还不太会痛那种羽毛球。它既然是在所有球类里面，在击球的那瞬间的速度，它是所有球类最快，它可以来到200多，每小时200多公里的速度。OK， 那人的眼睛的视觉的那个状态，大概只能看到一般人我们没有经过训练啊，一般人可能看到120、130，你就会，球已经是突然就来到你面前，你根本就掌握不到它的轨迹。除非你是经过训练，像棒球选手都是在球就丢过来嘛，他们从小就在训练那个球。的那个动态那个轨迹，所以他们就比较容易看得清楚。140公里、150公里，甚至160公里的球速，然后可以把球挤出去。OK， 然后如果今天是你叫棒球选手去看羽毛球的瞬间球的方向在什么地方，看不到，根本看不到，懂吗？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目前在我们台湾就是小戴嘛，世界球后，对不对？羽毛球世界球后，他有说一句话，他说。对方在击球那瞬间，你根本就不知道球会往哪边走，懂吗？他不知道球往哪边走，他完全只能去评估他的球拍的那个角度的方向，
然后去预测球是往哪边掉，然后等到球一击出来之后，瞬间速度是200多码，你根本就眼睛就看不到那个球在哪边。但是同学他会瞬间击的时候会很快，但是就开始变慢，对不对？这个时候你才会掌握到说，哦，那个球突然出现在你眼前，然后轨迹在哪边，他瞬间在0.多秒的时候去反应出来，把球击回去，这都训练啊。都打过羽毛球，对不对？对吧？我们玩那个羽毛球就是半加加9，嘿，嘿，都是那种抛物线的吗 ？OK， 啊不然你我们是互杀。互杀，你拿球拍互打吧？没有，没有。互杀是不是？杀球。OK， 杀球是这样跳起来，然后真的把它杀下去呢？对啊。会跳级。对啊。好 ，OK， 我想跟你打一场。好不好？我跟你打一场就知道什么叫跳级啊。好了 ，OK。所以同学，球拍可以让羽毛球来到每小时200多公里的速度哦。请问你用手有办法让羽毛球投出每小时200多公里的速度吗？你的手臂有那么强的力量吗？没有办法，对不对？所以来，宝贝们，我就必须借由球拍这个工具，让羽毛球可以击出我办不到的速度。同学，速度越快，知道说时间就是越长。对，速度越快，时间越长。速度越快，时间越。慢来。速度越快，是不是时间就越短？同学，所以羽毛球速度变很快喽，是不是时间变短了？这叫做省时。对，省时一定怎么样？要费力。对，你省时你要费力，要用力把球拍这样击出去，你的球速度才快。你轻轻打呢，你这速度就变慢。你用力打，你是速度变快，就省时。这是你就要费力，对不对 ？OK， 请问有没有一种工具？哇，老师既省力又省时的，有没有这种工具？既省力又省时。来，老师，我先承认，我在国中有回答老师这个问题。我当时我们的理化老师问我这个问题，问全班的问题，但我老师有省力又省时的啊。例如说什么？例如说机器人啊，我叫你做事情啊，我不用去费力啊，时间很快就结束掉了。对，来，机器人写功课。我没有省力，我很省力啊，我没有写功课啊，而且他写的速度比我还快，你就把功课写完了，我省力又省时哇 ，OK。说起来，我们讲的这个所谓省力费力省时费时，是指说你人为的操作，而不是叫一个第三方去帮你做这件事情，不讨论这种事情OK， 好来，所以但好笑的是，我们理化老师竟然回答不出我这个理由。对，这个不行，这个机器人都不算。傻小，这不算，你要讲嘛，是人为的操作情况下，好，你省力就一定费时，那你费力一定有省时，可不可以？那2位学会中学的，你们已经教完了，对不对？下面要考吗？来，我刚刚讲球拍，来，球拍是什么？球拍是省时嘛？对。同学省时一定怎么样？费力这没问题这你已经会了那省时就一定是费，来，刚刚说什么？是球拍，球拍是任何球拍羽毛球拍、网球拍、桌球拍，只要是球拍的，甚至高尔夫球棍，这些跟球有关的仪器都是省时，然后费力。来，同学，还有哪些省时费力？去思考一下。哇，它好快它时间好短但是我要花很多的力量让它变快。那个长柄的剪刀剪树叶那个。碎。我们理化老师讲，他有教这个。那你要考吗？没有，我没有考。好，你说柄比较长，但是剪的地方比较短。剪树叶的那个。好，剪树叶那个嘛。很多种。剪那个，你说剪树叶啦，所以同学，你去看那些专门在修那个花艺的那些师傅，他们要在剪树枝，你拿一般的剪刀去剪刀都断了，树枝还没断，因为我就剪过，用力剪了，
啪，哇，整个剪刀已经歪掉了，已经本来剪刀是这样嘛，整个已经整个变这样子，已经捏过头了，所以剪刀坏掉了，树枝还没断哦。OK， 孙同学要去轻易的把树枝剪断。嘉颖刚刚有给我们提示，但他的提示是错的，应该是要。我刚刚说嘛，我刚刚是说省时哦。那它不是很快吗？没有啊，你长越长，那是要省力，你只要花一点点力量，就可以把树枝给剪断了。哦，那就一般剪刀。哦，一般剪刀的话，哪些叫一般剪刀？一般剪刀是那个施力跟水力是一样。啊，裁缝剪。哎，那裁缝剪吗？嗯，它的柄，它剪的地方比较长。哎，很好，来，剪头发的剪刀，来美发师的剪刀，它就是一压，啊，那个剪刀这个剪的地方是很长吗？你就一整片的头发就被它剪掉，有没有？那你这样刘海这样一剪，一压下去，一整排刘海就被剪掉了，是不是？松雪，你的剪刀其实就有分哦。如果你的这个比较长，哦，这个比较长，然后呢，这样子，这个比较长，这个比较短。那么那时候我说你这样一剪，你可以剪掉比较多东西，然后你剪掉比较多东西，到时候你是省时嘛，一下就把它剪完了。可是问题是哦，你去压这个比较短柄的剪刀，你的力量会用的比较大力，哦，会用的比较大力哦。所以像这种剪头发的剪刀就是省时哦，但是你就要费力，相对就要比较费力，好不 OK？ 还有没有什么？云生可以再提供，有没有哪些是省时的仪器工具？夹子是省时吗？镊子是省镊什么？在讲什么？实验用的那种镊子。镊子，实验用的镊子哦，是夹什么东西用的？夹那些矿物啊。夹那些矿物哦。那种。那所以是算是剪到一种镊子。镊子能画几个东西啊？镊子长怎样？我尽量画。对吧？对啊。镊子啊。然后呢？这像这个工具哦，它可以是省时，它也可以设定成是省力，看你手压的地方在哪边来决定。哦 ，OK， 原则上啊，像这个工具，来，我待会讲哦。你这样子，假设我现在有一个矿物啊，你就要讲啊矿物，啊有一个矿物你要去夹它，对哈，这是一个物体。那你的手会压哪边？是压这边。你手是压这边，可以啊，你的手出力在那边，好，手压的地方 ，OK， 手出的地方，然后我去夹它，夹。同学问你哦，请问你去夹的时候，没发现到一件事情，这个镊子，这个夹子，是不是有去做旋转？对，是有旋转。请问以哪里做旋转？以哪个为支点去做旋转？这里对啊，你这样去做旋转，好，它往这边转，它往这边转，那不是以这个支点为做旋转吗？对不对？所以这边是支点嘛，好，这里是支点 ，OK， 然后呢，这是施力，中点施力到支点的距离是叫什么？叫施力 B， 对不对？好，所以这一段就是施力 B， 了解？好，这一段是施力 B 哦。好 ，OK， 那同学，请问哪个是抗力的物体？谁在抵抗我的施力？就是因为有它，所以我才要施它的力量。尾巴那个加矿物的那个。是那个物体，对，这个物体嘛。对，我今天要去施力去夹它，就是因为它有重量嘛，我才要去施力嘛，可不可以？所以它在抵抗我嘛，所以这个地方是抗力。那抗力来，假设就是用夹的这个地方，它在抵抗我，对不对？可以哈，它在抵抗我。来，双学它的抗力的话，我们会把它
这里是抗力点，好，这样写，好，来抗力，好，抗力的地方。OK， 那换言之，那这边就是什么？这边就是抗力臂了嘛？对，好，这一段就是抗力臂。OK， 那同学你帮我看一下，请问施力臂比较长，还是抗力臂比较长？施力臂比较长，还是抗力臂比较长？施力的抗力，抗力臂是比较长，施力臂是比较短。同学，施力臂短，那刚好说力就要比较大还是比较小？我们可以从力矩来看啊，来，我们的力矩的公式叫什么？力矩的公式等于力乘上力臂长，对不对？是不是？所以孩子很明显哈，我们这两个力跟力臂是成什么比？是成反比关系，可以吗？是成反比关系。所以啊，你的施力臂如果是比较短的啊，你的手的那个施力就要比较大的力量，好不 OK？所以这个手的施力要比较大的力量，是这个工具是省力的工具还是费力的工具？费力嘛，对，费力，你要花比较大的力量，可以吗？好，说你是要花比较大的力量，所以它是个费力工具，就是我们的省时的意思，没有错。来，我们的这个夹子、这个镊子，就是我们的省时费力的工具。好 ，OK， 可以吗？了解。好，那你会觉得说，啊，老师，这个到底在省什么时啊？有没有？姐，你是感觉这到底在省什么时？到底省什么时？你觉得他在省什么时？太小。什么小？你不要把你的秘密讲出来，你就讲是。啊？好，不，来，他在省什么时啊？我们已经判别出它是费力了。好，因为施力臂的力臂长比较短，所以你的施力就要比较大。你试试，你了解它到底在省什么时吗？但是它是费力，你这边可以了解吗？但是费力一定要省时，对不对？因为没有一个仪器是费力省力省时。我刚刚讲，除了机器人以外，好，没有一个东西是省力又省时的。你是省力就一定费时，你是费力就一定省时。那它是费力，那它就一定省时。有谁可以解释它到底在省什么时吗？它到底在省什么时吗？时间太短，是没有感觉。不是啊，那你什么叫时间太短没有感觉？它在省什么时间？想得到吗？想不到啊。嘿，好 ，OK。没有。取物品所需的时间。可是取物品所需的时间是你看你的手的频率动多快吧，对不对？好 ，OK， 说起来这边是不是就变成是有点抽象？你就比较难去了解到底它到底是省什么时，但是它是费力，你可以了解吗？好 ，OK， 它在省什么时呢？我跟你讲，像这种工具哦，如果施力臂比较短，抗力臂比较长，它这个工具它的开口能夹的东西会比较多，它可以夹比较大的东西，夹比较大的东西，哦。那你像如果今天你有一种工具是你的施力臂很长的，那你相对的你能夹到的东西就会比较少。所以按照这个观念你去想，这东西其实它的开口可以开得比较开，它能夹到的是比较多东西。虽然你是花比较大的力量，可是你可以一次夹比较大的东西，或者是比较多颗的东西，那就变成是你相对是就省时。今天你假设有100颗矿物，你一个工具，你是一次夹2颗，一个工具是一次夹5颗，你说你夹多颗就可以花比较少时间，就把这100颗就把它夹走了，对不对？它的意思是这样子，所以它就会变成是比较省时的工具。来了解了，可以哈 ，OK， 那但是我跟你讨论这是比较抽象，好 ，OK， 那同学你们以后呢，如果只要有判别出来施力臂比较短，那就是抗力臂比较长，就到时候是费力的装置。这样就好，你就不要再往那个，你知道，再往那个死胡同里面一直在钻。老师，为什么他到底在省什么事？我想不出来。不用想那么多，它是省力费力，它就这样，你就从力臂长来决定它是省力费力。那其他什么省时费时，那比较抽象，你就不要去想了，就这样子。对吧？2位同学，好，我们现在要考试了，可以吗 ？OK， 没问题哈。好，那再来，
还有哪一些是费力省时的啊？还有哦。用扫把，没错。很累哈，结婚，好累，昨天熬夜睡觉。来，老头想一下扫下地板哦。来，小朋友，这个扫把，好，哎，有在录影吧？好，来，这个扫把歪的，歪掉了。它歪掉哎。它歪掉，那没有，我人就歪一点就好了。会。还可以啦，还可以。好 ，OK， 来，啊，什么大便的？来，哎呦，来，我扫一下地哈。哎，小朋友，看这边，来，请问我在扫地过程中，施力点在哪边？手，这边啊，施力点哪边对不对？好，抗力点在哪边？我在抵抗谁啊？扫把扫的地方。就是地面，对不对？哦，那些垃圾王八蛋，那些同学就乱丢垃圾了，卫生纸丢最多了，再是吸管套了，要不然就是什么那个竹筷的那个套子，哎，然后呢，糖果的包装纸很常被塞在你的抽屉里面，哎，我都会清啊，我都会尽量清啊，哦 ，OK， 来，抗力点在地面，对不对？施力点在这个地方嘛，重点来喽，我要去讨论施力臂跟抗力臂啊。你要知道支点在哪边嘛？你支点要先知道你的施力臂跟抗力臂才会出来嘛。来，看好这动作，来喽。看你扫地。对啊，看我手机去找支点啊。来，施力在这里嘛，这里是施力，抗力在地面嘛。找不到。请问支点在哪里？你手吗？右。不会动的地方就是支点。不会动的左手，不会动，不会动，对不对？好，那这样，如果这样，我说不会动的地方就是支点，这也是后面那个地方。啊，跟地板接触的地方。不是。然后可能跟地板接触到是支点，这地方是支点，扫把的顶端，扫把的顶端就是支点，对。最上面那个地方，手的地方是施力点，最上面那个地方。扫把没有支点啊。没有支点怎么旋转？怎么旋转？你告诉我怎么旋转？当然一定有支点才有在旋转啊，一定有支点才可以旋转嘛。可是它是施力啊，它。对，沈宇和今天要补课，他一定看大家这边讲，一定他笑死，就沈宇自己答不出来。我刚刚说不要动手，现在手就不要，我就不要摸扫把，来，不要看到这只手啊，来。这里啊，就是施力点啊。手臂。就手臂在那里，但是不能两个都。手肘。啊，你这边是支点对，那这边是抗力点，那你的施力点呢？所以施力点跟这里同一点，没有东西的。最上面那个地方啦。手腕。不要比我。扫把上面。比人比我胸部。手腕。啊，哪里？这个地方啦。这个地方是不是啊？最上面啦，哪里好不好？肩膀啦。不是手臂吗？肩膀啦。肩膀跟手臂的差别。肩膀啦，你看嘛。哦。肩膀啦，肩膀哦，有没有看到？支点在哪里？肩膀这里嘛，对不对？啊，那你可以说手肘，有时候是用我肩膀不动，我是用手肘，啊，你有时候是用手肘去啊。那是手腕。或者说是用虎口也可以 ，OK？ 哦，或是说你说手腕也可以啦 ，OK？ 这样懂老师意思吗？虽然我给你发现到一件事情啊，我们讲比较，我们用比较极端话，我们很认真的在扫地，所以你会以肩膀为支点去做扫地的动作 ，OK？ 所以这它支点不在扫把上，它要怎么？支点在肩膀，
对啊，可是那施力臂跟抗力臂怎么算？所以施力臂到肩膀的垂直距离啊。哦，对啊 ，OK， 那你不要想那么多啊，反正，请问施力点跟抗力点谁离肩膀比较远？谁？抗力点嘛，那知道说抗力臂就比较长，施力臂就比较。啊，我如果手腕超下面，我这样扫嘞，我要把它几乎快一样长。那一样变成是你是用手去这样扫，所以施力点是你的手，然后抗力点也是地板嘛。那你是这样扫变成是可能是你的手腕是支点，或者是你的手都是支点嘛，就这样子而已啊，可不可以？懂吗？了解哈。好，来，孙同学，扫把的工具它也是施力臂是比较短的，抗力臂比较长。来，所以宝贝们。只要是施力臂比较短，施力臂短，所以施力就要大，施力大就是费力的意思。那费力就一定省时 ，OK？那你去试着解释，到底扫把扫地这动作在省什么时？你可怎么自己去乱掰？随便你，只要好让你可以了解它到底省什么时就好。很简单，就是粉笔或我一颗一颗剪，跟我直接用扫的，哪个比较快？扫比较快嘛，省时还费时？省时嘛，对不对？但费力嘛，你剪一颗超轻的，都不用出什么力量，但是你扫一整个，你要力量当然花大一点，对，但是你就省时，没问题。来，请进。对，这个是我们今天上课的工具。啊？上课的工具。哦。Angel 回来了。Angel 他身体他看牙齿，喙齿疼，哈，还可以检查哈。来。重点扫把也是哦，我从小到大我都不会写把这个字，我觉得扫把把怎么写，我永远不会写。你这样讲我也忘记怎么写。对，把难写呢。不是一个，是哪个把？啊，不是一个手那个把，那对啊，等一下，忘记吗？对啊。是啊，不然你以为是？你应该是不会写扫帚。对啊，就这样手啊。扫帚的走位，扫帚的走位。对啊，是扫帚啊，你会哦，我都不会，你怎么？对吗？老师你不会啦。你强。这样吗？好像就去掉手部那个。对，去掉手。对。扫帚的走这个手，那这什么是？扫吗？对啊，扫吗？勺。不难啊。来，扫把也是一个施力臂短的，的一个费力的装置。那费力必省时。那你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老师要讨论这个工具它是省力还是费力，是不是只要去看施力臂跟抗力臂的长短关系就好了，对不对？可以吗？了不了解？可以哈，两位了解哈。好，来，我们两位学位同学，你们觉得这个简单机械这单词简不简单？简单机械简不简单？这国小都教过。我觉得不错。等一下要做计算哦。至少我觉得蛮好。等一下要做计算我来哦。教过。我小学教过哪一个抗力臂，哪一个实力？真的假的？对啊，对啊，我记得。真的假的？对呀。这么都教了？是的，只是没有计算。目前只有记。有吧？还是有计算吧？只是并没有。比较简单。我去。好了 ，OK， 好，结论来，跟球类运动有关的工具都是省力抱歉，费力省时OK， 那我们的这个抗力臂比较短，因为请问这时候你就可以来解释，为什么剪头发的剪刀它会是费力省时？因为抗力臂比较长，这个剪刀的这个剪头发的地方它是抗力臂。因为同学，你剪头发，抗力是谁？就是头发。你要去剪头发，你一定要施力才可以把头发剪断。所以同学，头发就是你的抗力 ，OK 吗？那同学，那你的这个抗力臂那么长，你的施力臂是你的握把的地方，你的施力臂是就比较短。同学，所以你只要满足施力臂短的，就一定是费力，但是省时。OK， 好，包含扫把也是一样所以关键就是什么时候是费力省时，就是施力臂比较短。施力臂小于抗力臂，这种工具全部都是费力，但是省时间。那讲相反呢？如果是施力臂大于抗力臂，那是什么？就是省力的装置，对不对？就省力，然后但是省力一定怎么样？
费时，哦，省力就一定费时，可以吗？因为你力量就花的少少的，但是相对你要付出的时间就要多一点，才有办法累积到那个效果出来。好，就像这样啊，我今天一天只有背3个单字，太少了吧？对，太少了，没有错。那、我1年下来只能背什么？背大概900多个，将近1000出头，对不对？那、我一天如果是背5个单字，我背的比你多2个，我1年下来已经累积比你多更多单字。那或者是我少背单词，是知道说我在省力，我一天不要花那么多的心力在背单词。那、我省力就一定要变费时嘛。如果我要跟一个同学是一天背5个单字的同学做比较的话，我要跟他来到一样是2000个单字的量，他花的时间就会变短哦，我花的时间就变长哦，对不对？这样可不可以？所以省力就一定是费时。那哪一些是省力的装置？很简单，按照这个蓝色字体来做举例就好了。哦，哪些是我们的省力的装置？那而且省力装置才是我们人类发明的目的。我们大家都不想要花那么大的力量，啊，所以很多的仪器，大部分的仪器都是省力的装置。想想看，在你的生活日常用品中，开关压环，很棒，对，没有错，开罐，没有开，比如说今天要去吃一些罐头食品，你不是有那种开罐器吗？没有开罐器，那后面开罐器，你自己去想想看哦。如果今天要你用徒手把那一个铁片铁罐把它搬开来，你是要花很大力量。但是我觉得，我们是用那种开罐器，慢慢的压一圈，就把它整个就割开来了，对不对 ？OK， 你这样慢慢压，你花力量会很大吗？没有哦，你花力量其实很小就压下去咯。O 不 OK？ 然后还有哪一个？还有一个跟我们之前跟那个什么定理有关，理化跟那个液态的液压那个有关，那个什么？哦，那个帕斯卡。对，帕斯卡，哦，帕斯卡定理 ，OK， 因为帕斯卡定理也因为帕斯卡定理，所以因此连通管定理了啊，也因为连通管定理，所以发明了一个很省力的工具，这叫千斤顶，对不对？我这样脚这样踩哦，轻轻的踩哦，我把一个大概5公吨、6公吨的汽车把它抬起来，对吧 ？OK， 你的脚哪可能那么大力量？但是我们利用千斤顶的这个连通管的原理，可以用省力的装置，哦，把一台好几公吨的车抬起来。但是你要踩很久哦。你去想想，你是要踩很久。如果你要跟爸爸妈妈去修汽车一样，这样踩很久。我们不要用电动式，然后电动都犯规啊！只要是电动都是犯规的。我们在讨论简单机械，我们不讨论 auto， 是不讨论电动的方式。OK， 你是要用人工去踩，你要踩很久，那个车你踩一下，车才起来一点点，那你要踩很多次，你的车才有办法这样踩，慢慢这样抬起来。啊，如果是浩克嘞，浩克来这边这样，是不是直接抬起来？但它是要花很大力量。但是而且它达到的效果是，它直接把车就咻就抬起来，它很快哎，这样当老师意思啊？那因为浩克是费力嘛，它直接抬起来啊，它费很大力量，可是相对的车子一下就抬起来，省时嘛，这样通吗？通了哈，好来，那我们的省力装置啊，就是施力臂会大于抗力臂啊，这样这就是我们的省力的装置。OK， 那很多举例了哈，这个工具只是为了人类的惰性而发明的，因为有懒惰的人类啊，所以发明一堆省力的装置，千斤顶，对不对？我们讲千斤顶。我觉得千斤顶应该不是因为懒惰吧？啊？你的金是写错了，应该是真的没有办法。不是，因为你的金写错了。金，不然这什么金的金啊？这是毛巾的巾，千个毛巾，千斤顶。OK， 好，那猜什么？跟我讲。好，但是当然，坦白讲，千斤顶它是一个连通管原理的装置。千斤顶跟省力抗力臂、施力臂有没有关系？
比较没那么大的关对系。，真的，它是用什么压力接触面积跟重力有关嘛，不是跟压力关系嘛，对不对啊？所以它其实跟这个什么这个力臂场没有关系。还有哪些是省力的？关键来了哈，来，只要是跟斜面有关的，螺旋。哦，斜面有关的都是省力。OK， 包含什么？包含一个叫螺旋、螺纹的。同学，螺纹你可以想象，它跟斜面有什么关系？你去把螺丝钉拿出来看，你看那螺丝钉那个螺纹哦，它是斜的，它是斜的。OK， 不要被一条这个影响啊，他不知道要被哪个学生一直毒害了。对，斜的螺丝钉的螺纹是斜的，它一定不是水平的哦。你水平只会在原地怎么样一直绕圈圈，它一定是要慢慢这样斜上去，斜上去，一直斜到顶部去嘛，对不对？所以螺纹它也是斜面。那说老师，斜面在省什么力？到底来很重要，所以老师特别画红色字体。想想看啊，今天有一个物体，一个在斜面上，一个呢在平地上。好，你好了哈 ，OK。同时有两个人哈，一个是沿着斜面往斜面上拉，一个是直接垂直往上拉。来，我们的目的地都是要拉到这个顶点的地方。这小朋友，请问你觉得哪一个人他在拉物体的过程中会比较省力，就是比较不会那么累？什么斜面？斜面对不对？OK， 为什么斜面会比较不是那么累？因为它有很多的重量的部分，其实都被斜面给支撑掉了，对吧 ？OK， 都支撑掉了，支撑掉很多部分的重量，所以这时候这个同学拉的这个物体重其实就没有到完全那么重，全部物体的重。我假设这个物体是10公斤重啊，这个物体是10公斤重，请问我施的力量要到10公斤重吗？不用嘞，不用嘛。谁才是真的要去拉10公斤重的力？是这个，因为他就完全在拉这个物体上来过程中，没有人去把它这个10公斤重的重量给怎么样给支撑住嘛？那它悬空的，它悬在半空中，根本就没有接触面在接触这个物体，所以它根本就没有任何的支撑力去把它的重量给它抵消掉。所以同学他就是要扎扎实实拉10公斤重的力往上拉。对不对？可是把一个坐在轮椅上的人从斜面推上去还是很重。那总比你直接把它往上抬上去来的省力啊！你自己去想，你要去做比较。很简单啊。他不是整个人都往后倒，那我们推？并不会啊。你不能说你要往上，我就把它用抱起来，你还是要让它有接触在斜面上啊。你斜面上再慢慢推，跟你直接。你去想想看哦，你直接把那个人好不好？他做成这样子，来，老师你看，他做这样，轮椅嘛在两只脚交在那边，然后轮椅在那边，OK， 一致，他人，来。你直接沿着签子面，你给它推上去啊！你推给我看 ，OK？ 你推的力量不就是它整个重量吗？你觉得这个跟这个没差，这个差多了吧？这个还有重量去帮你支撑住，你还可以多少是会比原来要吃到这么多力量来省一些力量，是不是？没错吧？好 ，OK， 来，双同学，斜面的装置一定是省力。OK 吗？了解哈，然后但是省力就怎么样？省力就一定会，为什么费时？来，怎么解释？请说。费什么时？超明显的，费什么时？费什么时？距离比较长。我用斜面推，我要推这么长的距离，才到这么高的地方。我直接把它往上拉，我只要拉这段距离，这就比较短。中远这边是变长的距离，中远它就费时，长距离就费时嘛。但是你是省力啊，好不 OK？
懂老师意思？好，那最厉害的来了哈，来，瑞红，来，请你回答。是右红。好，右红，抱歉，右红哈。来，这一段的长度是20公尺，好吗？好，那这一段的长度是12公尺。那我请问，这个物体本身是10公斤重，我沿着斜面推，我到底只要施几公斤重的力，就可以把这个人推上去？你怎么算的？就sin 啊，sin A。这什么？这什么？你说？三角函数那个 sin。哦，三角函数的那个 sin，sin，sin。OK， sin。信。你你好坏哦。不要笑，自己还写错那么简单的题，不要敢笑。啊，我就不说了。信。对辩分的傻分不清楚，搞不清。口塞我觉得那很口死。来，你这个 F 施的力量，只要施你这个物体的几分之几，因为它一定省力，省力就一定是几分之几啊？几分之几？很简单，斜面分之，我讲高可以吗？或者我讲对边好了。好 ，OK， 斜边分之对边。好，也就是斜，你们的讲义上会写高啦，好，斜边分之高 ，OK， 那我们现在讲斜边分之对边，因为你们像108课刚好已经有学到 sin 跟 cos 跟 tangent 的定义了 ，OK， 所以我们刚刚班长就讲什么？讲这个 sin， 对，还有上面讲 sin 来 sin， 对 sin，OK，sin 谁 ？sin 这个角度哈，来这个地面跟斜面所夹的这个角度。OK，sin 什么 sin 西塔，哦 sin 西塔 ，OK， 所以这一个就是咱们的sin西塔，斜边分之对边。OK， 按你们讲义上都写斜边分之高了啊，那我们现在已经学过，所以就可以讲 sin。所以同学我们就直接把10公斤去乘上20分之12就好了。那这个公式怎么推？我们等到下一次上课再来讲。我们因为你们学校是应该有推给你们看嘛？为什么是这样？看没推？有没有死背的？根本就不知道我们有教三角函数。不是，这跟三角函数屁事没有。我只问你说，为什么这一个 F 的力是10公斤的斜边分之高？它一定有个原理去把它推导出来的。啊，你们老师没推嘛？直接跟你们讲叫你背，对不对？不管是直升班还是外考班都。我们是一样的。啊，你们讲是一样的。一样的。OK， 真完蛋。没有关系啦。我家也没有推啊。你们学校有教吗？有啊。你们要考吗？有啊。哦，好教授，我今天讲了哈。来，双田，5分之3嘛，那所以10乘5分之3，再约分，所以再约2跟1，来，所以答案多少？答案是6公斤重。好，我只要施6公斤重的力就好。终于很明显是省力，省很多力，省超多力的。OK， 那相对的哦，省了5分之3的力。那请问要花多少时间？花几倍的时间3分之1。对，导数关系，反比就导数关系。我省了5分之3的力，那我给反比就要多费了5/3倍的时间，懂吗？可以，确定哈？好 ，OK， 没问题哈。然后我们看一下罗文的题目。罗文呢，你去仔细看哈，它的纹路是这样子，它是往上一斜，它是往上斜的，往上斜的哈。OK， 那你每一个往上斜的部分呢，你把它拉直，好，你把它拉直，它就变怎么样？它就变成是往上斜的这个螺纹部分，你把它拉直，它就会变成是一条斜斜的直线。然后每一个螺纹跟每个螺纹之间都会有一个高度差，
好，每一个螺纹，每一个螺纹跟每一个螺纹之间都有一个固定的高度差。好，这一段有没有？这一段就是我们的螺纹的高度差。OK， 所以你把这高度差把它画下去，它就变这样，这样子，可以吗？那我也让你再多此一举哈，来连线，你是这样变成是一个直角三角形的。所以同学又来了，如果今天这个螺纹的斜边这个长度，我告诉你，这个斜边的这个长度呢是20毫米好了，然后这个高呢是12毫米好了。OK， 只要请问这一个螺丝钉，当你在转进去木材啦还是墙壁的这个过程中，你只要花多少的力，就可以把这螺丝钉给转进去3/5、20/10、20/10一模一样，有没有？20/10一模一样。所以螺丝钉这个螺纹它就是斜面的概念。上天懂吗？确定哈？不懂不要装懂哦，真的懂。确定懂吗 ？OK， 懂吗？真的懂。好 ，OK。来，所以螺纹就讲完喽。好，那再来呢？还有哪一些是我们的省力装置？还有省力装置还有哪一些？思考一下。我还有一种来，我等一下特别把它讲出来。有个东西叫轮轴的东西，这个轮轴呢，有可能是省时，有可能是省力，要看你在外面。你这样轮还是在走上？对，没错哈。来，我们台湾人应该多少都有吃过，例如说那个中式的早餐包子啦、小笼包啦，还是什么一些比较以前那个中式的一些蛋饼类的。像我们那个豆浆店，不是他们说什么捏面团有没有？对，捏，然后拿去煎一煎可能就变水煎包还是之类的。然后什么去揉面团，不？同学以前揉面团还是怎么揉？用你的大拇指的指腹这边揉，对不对？这是揉或者手会痛，对啊。同学还有做面条也是一样嘛。对，以前传统做法没有自动化的仪器之前，都是拿什么擀面滚。长什么样？一千万的一千。手握的在手上。OK，擀面滚长这样子，可以哈。请问面团在哪边？